那上面那边就是柴山的电台。电台你讲财经，哎呀，你接收器。我点解爬去你搞三角点那边？哎呀，三角点那一边。手把4人用。看这悬崖有多高，不要太近了。我袂敢讲。行。你能够采购吗？那边有住家。住家。哎，那边。这管哦。哦，咱对啊，你那是住遐嘛？对啊。走下去。小心哦。鸟叫声呢？这样够一个还是动？你可以爬上去。可以啊。可以，上去。不用绳子啦。对啊。
哎呀，要行看卖啊无？哦，这张青啊，榕树的形状很漂亮哦。对啊。那关山迄个，那个叫啥下面，因为涨钱了。你在对看涨钱，我感觉诡异的。我讲迄爬一条龙，哦一条龙。要有买冰的迄个。